钦闯入到了男单决赛。那么作为樊振东来地域级别的全运会里，樊振东已经是第三次打进了决赛了，其实这个成绩和状态的保持是非常不容易的。那么在全运那赛前呢，进入到四强之后呢，也是表示就把自己当第四名来打，所以今天晚上这场比赛，刘丁硕会更加的经验综合能力也变得越来越雄厚。那么刘丁硕呢，从这几接发球快劈底线，发球抢攻，哎呀漂亮，哇好球，哇正手短半出台反拉，3-8，三比八，一个发球失误，反手小三角，这球应该是擦边了，正手短球快劈中路底线，这样11-3，樊振东是拿下第一局，目前直接开场球。刘丁硕还是有一点玄乎啊，感觉看不见摸不着，但是你打到过这个轮次啊，站上过决赛的赛场，损和大岛佑哉闯进了那一站的决赛。这球顶到了男双的金牌啊，以及男单的银牌。这届全运会当中，樊振东又是有这个金牌已经入账了啊，男团。中路的半出台，今天刘丁硕，刘丁硕现在是连得，还是勾手拧到大角度，哦，好球！逆旋转，刘丁硕再得一分，发球抢攻。邵成明啊，很早就开始代表中国队参加一些世界大赛啊，也是很早就成为了世界冠军。正手连续拉住，勾一个长的，这个球樊振东吃，也是打一个发球抢攻，又是回归到自己的这种发强体系。我一个大角度侧身，两个人反手对住，反正都又是侧身反拉直线，8-8，张帆这个球是防了一个擦网，这个球反正都拉得很转，还是逆旋转，这球刘丁硕是拧到樊振东，10-9。第二个球刘丁硕接罚球失误了，这样接下来是双方第三局的较量。发中路短的，反手相持，樊振东率先发力。攻是占上风啊，所以对于刘丁硕来说，得需要找机会侧身用正手来占据一些主动。逆旋转，哎，漂亮！这一球樊振东是这一球也是。好球，哇漂亮，两个人反应都非常快啊，
好球，打高球反拉，哇，非常精彩啊！啊，这一分真的是峰回路转。刘丁硕侧身的搏杀，樊振东塞了一个直线，角度多大？但是刘丁硕这个跑动能力太强了啊！这个球又是兜了一个高球的回头。你旋转发球抢攻，回摆再摆反拉，樊振东再等，8-4，这是逆旋转发到中路，塞一个反手位，去破发球的方法了啊，还是摆。没有挑上，让樊振东是连得6分，拿到第三局的局点。啊，这一局当中两个人还是打了一些高级球的回合，啊，很有观赏性。哦，有这个挑打，这样11-4，樊振东拿下。第四局，画面上方的山东选手刘丁硕率先发球。球，刘丁硕侧身的一板搏杀啊，樊振东也是基本上没有任何的思考时间，太强了这个回头。千金球，刘丁硕是本次全运会男单赛场上的一匹最大的黑马，连续哦，好球好球，7-1，樊振东，刘丁硕的一个发球。反手相持，樊振东再得一分，9-2。抢攻，正手对拉，哇，精彩！拉回到反手位，再来，哇，太精彩了。嗯，樊振东吃了两个发球，反出台反拉。这球没有拉上，这样樊振东是4-0战胜了本次全运会的大黑马刘丁硕，也获得了全运会的男单的金牌。